今天收音没有收好，所以我还是直接录一段吧。上午课的任务是剪杂志，把杂志上你自己喜欢的部分剪下来，然后拼满满的一张纸。我已经做完，马上到午饭时间。先来一个大福袋，一个竹轮烧，还减肥必备魔芋丝，一个灵魂大根，白菜卷肉也很香，用一个玉子收尾，最后再放好多好多的灵魂汤汁。这个关东煮就这样结束了。我可能被蜥蜴传染了，来一个桃子水。排队的人好多呀，终于开始吃饭了，好香呀！竹轮下，吃什么呢？吃什么呢？吃关东煮呢。咱俩换一下。我能买这个，拿走吧。拿吧。太可怜了。这个是我超爱的蔬菜肉卷，我在这吃。它里面满满的全是肉。谢谢，我拿走了。这是一个豆腐皮小福袋，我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啊？年糕，好吃，软趴趴的。哇，这蔬菜肉卷真的是太好吃了。我最后还有一个魔芋丝，减肥必备的，打着减肥的幌子吃魔芋丝。西从后面路过，关东煮不喝汤是没有灵魂的。撒了奶油和水果的三明治。抹茶的大福我也来尝一尝。调味很浓，最后用桃子水来结尾。下午的课还是造型课，先是复习了一下上节课的内容，这节课又学了新的绑夹子。上的时候就是快下课的时候，大快看迎面走来了一个傻子，嘿嘿，在超市门口发现了一只乖乖等主人的小可爱。啊哈，有拎包的了，快乐！在回家的路上了。明天上午只有1节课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明天下午要去逛街，等我的视频。